我是啊，从旧社会过来的穷孩子，4岁爸爸没有，6岁妈妈没有。我是一边发条，一边写国家重点基建项目，写专利。突然一来的时候，看到我了，你到底要命啊，还是要发展电器？等到重庆，他是一个人。我说我是长女，他的眼泪好像不出来。过去讲过，在我相信三哥会做坏事，一定是做大事情，就发现了力量。可我并肩作战的战士都不在了，我有什么资格去拜自己？我这辈子的价值，我不管怎么着，我救了一代人的。我觉得我对不起他。我想他在天子陵应该知道，这个军功章的一半应该属于老彭。我们不攻克这个难关，死不瞑目，人家砍我们的脖子，我必须得把这个解决掉。这种国家最需要的时刻，正是我们科学家们要献拼报国的最好时机。祖国需要我，我义无反顾，心里只有如何完成任务，任何付出都值得，是全国五二三团队的通力协作，这是团队的荣誉，是中国的荣誉。来自扎根民族土壤的作品，愿有艺术的生命力。我们只是共产党的部队，当初当兵，命就交给了国家。